哎，请大家合掌，三称佛号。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礼敬世尊。阿罗汉正等正觉者，礼敬世尊；阿罗汉正等正觉者，礼敬世尊；阿罗汉正等正觉者。大家吉祥。那今天晚上我们再继续昨天的持经。我们知道了，佛法的修学啊。它是有次第性啊，从闻思修掌握方法，然后再学习。闻思修为了建立啊正确的人生观、价值观。就是我昨天晚上啊，给大家讲解了对此经跟对我们的关系，我们都有一些概念了，知道说此经啊，此经慈心对我们呢、啊。有着很大的帮助。我们知道，我们的心啊，很难去捉摸的。心随意转，我们大家知道有，基本上都有两种心，啊。好心跟不好心啊，我们可以说心可以分为白的，我们说黑心跟白心。心呢也可以分为三种啊，贪心、嗔心跟愚痴心啊，贪嗔痴的心。再来还可以分为六种心：贪心、不贪心、嗔心、不嗔心、痴心，就是不愚痴心，就是智慧六种心。我们知道说痴心啊。我们内心有慈，要么内心充满着嗔，这两种心啊，它不能够同时存在的。当我们内心被嗔心占据的时候啊，慈心就没了。当我们内心充沛着慈心的时候，嗔心。没有机会进入的。那我们的心，多数时候啊，是什么心呢？被嗔心占据了，比如说一天24小时。今天我们来回顾一下
从早上到现在啊，我的心多数时候处在嗔心，还是贪心，还是在疑痴心呢？所以我们学佛了，学佛就是修行嘛，哈。怎么修行呢？就是修我们的心，修行嘛啊。一旦我们的心能够培育，能够把它培养起来的时候啊，我们的身，我们的口就是身口啊，我们讲的话，我们的待人处事，都伴随着慈悲心，很重要的啊、哦。就看我们的心装了慈心还是嗔心。当我们内心装着嗔心的时候啊，我们的讲话、行为，一切都嗔了。所以这些，昨天我们给大家介绍了。每个人都有所谓的心，无量心。现在我们的心非常的狭窄，无量就是无量无边啊，不是没有量，它是无量。心可以广到虚空界。昨天有给大家讲啦。总而言之，我们可以训练这个心啊，可以培育。这个叫做巴瓦那，巴利文叫巴瓦那，巴瓦就是巴瓦那就是培育，心可以培育的，可以调的。啊，我们说 mental cultivations， 然后说是 mental development， 我们心可以 develop 的，可以 cultivate 的。当然要方法了，怎么去培养？佛陀教导了我们，就是这部经《持经》经文不多，不长啊，很短。不过它的内容啊，非常的丰富啊。所以为什么昨天一堂课都在为大家讲解，先建立好修学佛法的次第啊。先弄清楚。那昨天我们都念了持经，今天呢我们要深入了。虽然文字上很简单，不过持经的次第对初学者啊，你看不出经文里面的次第。所以因此呢，今天我要教导大家，从经文里面啊，我们可以看到有它的前后，有头有尾的。我们说开头还有它的结束，初中后，有头有尾的。佛陀的教法有次第的， from beginning to the end， 头到尾。那我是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怎么来去把它归类，它的次第，看到了吗？红色的吧，这个是它的次第来的。持经怎么修，怎么去培养我们这个心，心要培养嘛，因为我们知道心
因为不快乐，心不寂静，因此我们就要培养啊。如果我们心都很寂静的话，也不用持静了，对不对？所以因此呢，我们想去学习持心、持经，或者是持心禅啊，我们都有所求的，希望从修行里面啊，我们能够获得平安、幸福、快乐。佛陀说法45年哦，佛陀的经啊，很多很多的，佛陀的开示收藏在这个尼嘎亚，就是佛陀一生中说法被收藏起来，编辑了，经典非常庞大。总而言之，持经就是其中一部佛陀给我们的开示，在2500多年前。总而言之，佛陀说法45年了，说来说去啊，所教导的就是苦的止息。我们确实可以离苦得到快乐的。从此经我们来深入，寂静的反义词就是不寂静，因为我们不寂静，我们不平安、不快乐、不幸福。以前很幸福、很平安、很快乐，现在因为因缘条件改变了，过去的乐受已经不存在了，改变了，现在我们得不到了，求不到了，使得我们内心不寂静了。所以我们要找回，寻找回曾经拥有过的乐受。但是大家要注意啊，过去的乐受吧啊，没有得重复的，没有得好所谓 replay 或者是啊 backward 啊，往后退，没有的，过去的已经过去了，未来的还没有发生，我们只有当下。所以修学呢，学习在当下，只要把我们的当下现在把它照顾好，我们的明天，就是说我们的下一秒都改变了。怎么修学呢？我们想寂静，或者说应该这样来学，怎么学呢？学什么呢？就是这十四种啊，康能、诚恳、正直、谦恭、柔和啊，总共有十四种法。这个呢，是我们修学啊，学习持心啊，必须实践的，它是学习的 preliminary 啊，必须先建立好的基础来的。为了要获得幸福、安稳和快乐呢，
这个是果来的哦。以前我们幸福，我们安稳，我们快乐，那是以前，现在好像没有了，改变了。对，这个是果来的。回想我们以前一切的因缘具备的时候啊，我们很幸福很快乐的，但是我们从未去思考它的因。当我们获得或者是享受我们的快乐，我们的幸福的时候，好像是理所当然的，不曾去问为什么，而是应该的，本身就是应该平安幸福快乐的。但是今天当我们不快乐的时候，我们开始问了，为什么。所以持经里面佛陀就把因果非常清楚的让我们大家认识了，我们必须把这十四种这个法必须去做去修，很重要的。所以等一下才深入啊，深入它的内容，到底康能指的是什么，要如何学习康能呢？什么叫康能？怎么来学？所以我们这堂课是非常重要的了啊！当我们建立了啊，学习了这个基础，一旦建立了之后，因为这种的建立啊，它能够避免我们犯错，对，就是说无过失啊，不应犯任何极小的过失，就是过错。因为那些过错啊，往往会给善知识、给老师、给师长、给人谴责，会讲的。就是因为我们学习了这些善法，我们没有犯任何的过错，因此呢，我们内心获得了幸福、安稳、快乐。所以我们没有幸福，我们不安稳不快乐，我们知道如何去具备了、所以我们要修这个，真的要修哦，这个非常重要的，连这个都掌握不到啊，怎么去散发慈爱心呢？换句话说，慈爱心啊，慈心可以助愿，可以散发，难道我们嗔心就不能够散发吗？对，我们可以散发慈爱心啊，我们都能够散发嗔心的。你看我们身边的那些朋友，他内心非常的烦恼痛苦，使到他心情不好了，脾气暴躁了。当我们跟他们在一起的时候，我们都能够感受他那种 energy， 那种的负能量啊，是不是？尤其是那些脾气暴躁的、跟他在一起了，你跟他讲话的时候啊，哇，很有压力的。为什么？他在散发了，对，他散发什么？嗔心啊，
他用什么来散发呢？用他的语言，语言讲的话，还有他的行为，因为他的内心不快乐，内心充满着火。我们说火啊 ，the fire， 火在燃烧啊，烧心了啊，内心燃烧了。为什么会燃烧呢？因为干燥，很干燥啊。所以内心非常干燥的话，很容易着火的，是不是？为什么叫干燥呢？什么东西使得一个人干燥呢？因为我们先说，因为他干燥。为什么一个人心越来越干燥？因为他不抗能，他不诚恳，他不正直，他不谦恭，他不柔和，他慢，骄傲，不知足，不容易供养，就是不容易照顾啊，不容易护持啊，他的俗物啊非常的多，还有乱七八糟，很杂很多，生活非常复杂啦，不简朴啦。他的诸根呢不极静，诸根是什么？他的眼耳鼻舌身意啊，诸根就是眼耳鼻舌身啊，他的讲话，他的总而言之啦，看不顺眼，看也不顺，听也不顺，吃也没胃口啊，等等，使到他的身心啊不极静，不谨慎了，更不会谦虚了，然后不断去攀求，因为他想得到啊，因为他求不得，而使到他非常的嗔，因此他不断去求，还是求不得，因此呢他越来越干啊，很干燥。我们干不干燥？我们小时候啊，有火柴啊，火柴嘛啊，现在好像很难买到火柴啊，全部都是用 gas 啊，手机啊那个。啊，打火机啊！现在的火柴好像不普遍了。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现在一盒的火柴应该是五六毛钱吧？啊，大概这样的啊，我从来没有买过。以前呢，就是五分钱吧的。总而言之啦，它不贵。非常便宜的火柴里面装了什么？火柴盒里面装了火柴，到底有几根呢？我看应该有50根吧，啊，50根的火柴被装在盒子里面。你们知道这是火柴从哪里来的吗？它来自一棵树。一棵树被砍伐了，然后做成火柴，经过了种种的啊的制作，才成为了这个火柴。你相不相信？一根火柴不值一分钱，它能够烧毁整个森林。火柴枝来自于一棵树，
但是经过种种的啊因缘条件，变成了火柴。只要因缘具足之下，再加上火柴很干燥，再经过了摩擦，着火啦。这个火，一个小火点啊，能够把整个森林，甚至他那棵树被烧毁了。更何况，一根小火柴，它也能够烧毁整栋家，是不是？我们不是说，啊，有时候听到啊，某某的家里被火烧毁掉了，火灾，就是那个小火点。是，想一想看，我们的内心是否也有这个火柴枝呢？有多少根在我们的内心里面呢？我们的内心啊，就好像盒子，称心就是代表着火柴。我们内心里面藏了多少字啊？没有学佛的人，没有亲近善知识，没有掌握方法，没有被教导，内心很干燥，一句话，哪怕是眼睛看不顺眼，就冒火花了，很干。所以大家看看我们的内心是不是隐藏了很多这些干燥的火柴。我们学习佛经了嘛，啊，我们亲近善知识，学了佛陀的教法，教导了我们如何去学习持经，我们慢慢学习康能了，诚恳正直了，就变成我们内心不干燥了，就是湿润了。如果火柴啊一旦被水淋过了时候啊，纵使是火柴，里面有火柴跟盒子，我们再去摩擦它，它也起不了火了。为什么？潮湿了，湿透了，不能够着火了。同样的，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学持经了？这个持经什么时候学？昨天都说了，一开始就要学了，年纪小小就要学了。当我们一出生的时候，一出世的时候，只要我们能够听得懂懂事的时候啊，当我们有欲望的时候啊，就要学啦。对，你看今天我们过去不懂这些方法，我们累积了这些习惯，这些坏习惯，比如说我们不会分享，我们斤斤计较，我们看到人家拥有的时候我们起妒忌心，我们喜欢比较，比来比去啊，越比越气死人啊，等等，这种不善心是因为我们缺少了慈悲喜舍了。所以慈悲喜舍必须从孩子的时候学了。所以今天我们大家上课了，赶快学了，自己先学，因为我们只要学了，我们孩子也跟着学了。Okay? 所以大家掌握了哈，那我们就不犯这些过失了，才能够获得幸福安稳快乐。我们还能够祝愿，当我们感受到内心的幸福安稳快乐时候，我们看到他人痛苦，我们不忍心啊，我们也希望他能够
脱离这种嗔心，因为我们自己体会了，因为我内心没有嗔心，因此我们平静，我们安详，是，所以我们懂得去住院。所以佛陀还说对象啊，他有对象哦，谁啊？一定有人的，这个人是活生生的哦，在你眼前的，哎，凡有生命的、弱的、强的、长的、大的啊，到底指些什么？对，这是一个有一个什么有形状的啊，长短、强弱，哎，这是我们对象。其实呢，是我们眼前的人，只要什么东西进入了我们的眼睛，这就是我们的对象了。看很多，一只猫、一只狗、一个人、一个乞丐、一个富贵的人，什么人都是啊。一旦入了我们的眼睛的时候，就是对象了。但是当我们看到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心会升起讨厌、不喜欢还是喜欢。有缘的、有缘分的人，哎呀，很喜欢。看到没有缘分的，我们开始排斥。你看，我们心是随着这种的境界而转呐、啊，再加上我们起了种种的反应，就是这对象来的。佛陀还说啊，当我们起了嗔心的时候啊，因为没有学佛的人啊，起嗔心啊，彼此都起嗔心了，以牙还牙，你做初一，我来做十五，对，所以这种的嗔心啊，没完没了了，双方都伤害了。对，所以佛陀说啊，以慈悲来止厌啊，嗔恨心不能够止息嗔恨心啊。我们可以知道说啊，当人家吵架的时候啊，我们都看过人家吵架啊，自己都吵过架吧啊。以前我们跟兄弟姐妹啊，小孩子的时候啊，我们都吵架的，虽然我们的距离啊很近，就是面对面罢了，我们的语气啊讲话非常大声啊，我们又不是耳聋，对，但是我们用喊的哦，对，彼此越喊越大声，看谁的声音能够盖过，啊，盖过了他就赢了，但是始终都不服气啦，对，所以佛陀说，嗔心不能够止息嗔心，唯有慈心啊，只有慈心才能够止息嗔心。哎，要如何以慈心来止息嗔心呢？就是厌啊，佛陀教导啊，不要去欺骗他人，或以一切处轻视任何人。当这些人啊有嗔心，他都轻视人家了，因为他骄傲。比如说你看，因为骄傲吧，不柔和吧，因此他会轻视，看不起人家。不要以愤怒或者是仇恨去诅咒希望他人痛苦，当嗔心一起的时候，他们都会去伤害对方，去诅咒对方，希望看到他们痛苦。尤其是敌人跟敌人在一起的时候，敌人就是因为有嗔心，有敌意的人呢，有嗔心的人，他们都不喜欢他的敌人快乐的，因此他们会咒，会去诅咒，希望他们痛苦。我们不应该啦，不应该啊！这样怎么办呢？
对一切众生应该修习无限呢，无限的慈爱心，要用慈爱心来去包容他们。就好像啊，比如就是 example， 佛陀用一个譬喻咯，就好像慈爱的母亲啊，慈母啊，她用生命去保护自己唯一的儿子。对，我们都知道我们的父母啊，为了孩子啊，真的天底下的父母，他能够牺牲他的生命去保护他的孩子的。但是学习慈心的时候啊，我们必须要像慈母一样来保护我们的慈心啊。非常重要的啊。就让无限的慈爱心遍照于十方世界，上下左右不受阻扰，不怀仇恨，不抱敌意。只要我们内心没有愤怒，没有仇恨，我们也不会去诅咒希望他人家痛苦。因为内心没有嗔恨，没有愤怒，内心充满着慈悲，他不会去伤害的，反而呢，他只希望一切众生都能够得到幸福。哎，他们对这些人啊，他不会去怀仇恨的，他的内心有无伤害的思维，他所想的都不会去伤害他人的。所以佛陀说啊，以此止言啊。所以你看他的次第啊，慢慢的建立啊，这个建立好之后啊，我们就不会有过错，因此我们得到幸福快乐。当我们得到幸福快乐的时候，我们会去祝愿，去祝福啊，在我们眼前的这些有情众生，对，我们也不会去诅咒希望他们痛苦。就好像今天我们大家学佛了啊，但是有一些朋友还没学佛的，因为他们有机会亲近佛陀的教法，他也不知道什么叫慈悲跟嗔心。所以有时候他们有意无意的啊，会对我们伤害的，他会诅咒我们，对我们有嗔啊仇恨。在这种状况之下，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因为我们学佛了，是，我们要懂得去宽恕他们，这就是慈心的力量，而不是去诅咒回去。不是以牙还牙啦，所以我们将来练习这个要不断重复的哦，它必须不断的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必须不断的要去做的，尤其在家庭，在公司，人和人相处，你看，我们都会被刺激的哦。如果在寺庙哦，你就没有被刺激，因为在寺庙啊，师父们、居士们都很慈悲的哦。我们在寺庙做义工，在寺庙修行禅修，你看我们很幸福、很快乐的。为什么？寺庙的人都很善良的，对，他们学习吧，培养内心的净化。所以在寺庙怎么修呢？所以最好修的地方在哪里？在社会，在家里啊，在人和人之间相处的时候，尤其在社会。你看，有时候在社会啊，碰到我们的头破血流啊，伤痕累累了，对，对那些没有方法的人吧，
没有方法的人肯定是伤痕累累的了，不知道如何去面对，不知道如何去处理，因此他们只有以恨止恨，以仇仇敌来对仇敌。但是我们学佛不一样的，就慢慢学慢慢做，就养成习惯了哦。所以在我们的思维仪啊，就是我们的 four posture， 就我们的行住坐卧，不管我们站着也好，走着也好，坐着也好，躺着也好，就是说我们日常生活啊，我每天都24小时怎么样讲话啦，走路啦，就是指这个我们一天里面的所有的 activity， 我们待人处事讲话，这一切一切的，只要我们不昏昧，意思说只要我们有正念，只要我们还不昏沉，还有精神的话，我们应该如此的确立慈念，慈念萨谛应当去建立。怎么建立呢？比如说当有人讲了一句话对我们的不满啊，一句话伤到我们啦，不好听的话啊，这句话来了，你怎么办？是否还能够保持慈心吗？纵使起了嗔心，因为学佛了，我们还能够观察到我起了嗔心，起了嗔心的时候，我们懂得建立慈念。比如说我生气啦，愿我不再生气啦，愿我能够保持之前的那个快乐，对方的那句话伤到我，对方因为他不快乐，有意无意的一句话伤到我，他也是不快乐的，我也希望他能够远离他的嗔心，希望他能够获得他的幸福快乐啊，将来转的。这个就是要如此确立慈念。如果我们将来做的修学的话，这就是我们说的梵住。什么叫梵住呢？啊 ，Brahma Vihara， 对，梵是指 Brahma， 就是梵天，我们说天神嘛，所住，住在那边。一旦我们将来学习建立的时候啊，这才最关键啦。最后呢，我们将学持经，将来必须实现的，我们再慢慢学，最终目的是什么呢？啊，持心跟解脱啦。我们能够解脱我们嗔恨，我们可以解脱我们的烦恼，当然更重要，可以解脱生死轮回啦。什么条件呢？不限于邪见，具有戒德，具有自见，即断诸贪欲，肯定，非常肯定的，不是好像应该的，没有，是肯定，不会再投胎。所以整个持经的次第啊，非常清楚了。所以大家有功课要做了了，如果大家对持经有啊所谓的啊兴趣的话，相应的话，把它背起来吧。跟心经也差不多，北传有心经非常普遍，我们知道说啊，家家观世音，户户弥陀佛，应该是这句话嘛？家家观世音，户户弥陀佛。在北传佛教，
普遍的很受欢迎的，大家都在学习唱诵修学的信经，在南传呢信徒都背诵持经，也学习持经。如果能把这两个经啊，持经跟心经把它联合起来，哎呀不得了啊。对，只要一部经好好包住它，好好通它，要贯通啊，对，一定能够不再投胎。心经也一样，肯定对，能够什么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嗯，好啦，这个词经应该对大家来讲非常清楚了，它的次第啊。现在呢，我们要进入它的法义。从这边来讲啊，很容易望文生义的哦。比如说，考考你们呢，什么叫康能？尤其这个康能呢，不容易解释啊。如果照这个翻译的话，翻译本里面很多种翻译了，有一些翻成有能力的、康能的、能够的。这巴利文是 sakko， S-A-K-K-O， sakko， 对，佛陀用 sakko， 但是因为我们的汉文汉语的词汇对 sakko 的这个翻译啊，还是不是很准确的，所以我们单单看这个文字啊来修的话，可能呢一开始就还没入门呢，都看不到门呢，对，所以今天呢，等一下呢，我们就进入它的内容了。好了，这个蓝色的字哈，就是它的经文。这个就是刚才有把它归类了的啊，有44种法。欲获得极境的善行者，应如是修学，要将来学吧。这就是前分行道。OK， 什么叫前分行道？就是还没有进入慈爱心之前，必须要具备的条件。就很多人去学慈心禅呢，他都没有具备这44种，只是不断在愿我没有敌意，阿维罗哈米，阿比阿巴佐哈米，阿尼哥哈米，苏基阿达那巴里哈拉米，重复再重复。是的，它能够带给心的平静，但是内心里面隐藏着那种的火山火苗，是，所以我们要学习这个的。所以前分行道它有14种善法，14种善法就是指这个培育慈心前必须实现的修行。好了，第一个，什么叫康能？所以修行前啊，修行之前，这个是第一步。我们说万事起头难，对不对啊？尤其是第一步的哦，就是这个第一步了。在修习慈心的第一步是什么？康能。什么叫康能？它是指有能力的，有时候翻成有能力的。什么叫有能力的呢？巴利文叫 sakko， 英文也是一样，有时候英文的翻译也是不是很 准确，都表达不到巴利文的 sakko， 英文都被翻成 capable， 有时候翻成 able。 所以佛陀要让我们知道修行前的条件要有 sakko，就是康能。
他必须具备什么？信心、健康，还有精进和聪明啊，这是最基本的条件来的。我们必须具备信心。如果没有信心的话，你们会来报名上课吗？如果没有信心的话，你们也不会去的啦。我们要去某个地方，因为我们相信，对，尤其是学习佛法，因为我们有信心，再加上对三宝的敬信，我们想去闻法，不断地充实自己，提升自己，所以我们前往去找老师，找善知识来亲近。因此我们用耳朵请之，用耳朵靠过去听。如果没有信心啊，听都不想听。所以信心要有啊，当然还包括不怀疑自己，对自己的自信。修行啊，第一个条件就是要自己有信心啊。很多时候啊，他很想做，但是啊，他会讲一句话，但是，因为他怀疑自己啊，哎呀，我不行啦，我很想做，但是，哎，我不够能力，哎，我害怕，我担心，所以这一关就过不到啦。所以信心很重要的，我们学佛了，我们会发现，哎，我的信心好像不够，对不对？我不够信心，不够强，所以我要皈依，皈依三宝，三宝能够加强我们的信心。对初学者，确实我们要依靠三宝，三宝就是我们的老师，我们皈依靠他，因为我们需要，就好像我们是婴孩的时候，在孩子的时候，我们不会走路的，对，我们要妈妈，要父亲，要师长来扶着我们呢，牵着我们。一旦我们能够站立的时候，我们不需要我们的父母再牵我们的手啦，我们自己会站，会走，还会跑啦。同样的，对初学者来讲啊，信心还没建立，我们还是要依靠师长善知识的助言，很重要。这个第一关就是康能。有了信心，如果没有健康呢，也不行的。对，所以我们说修行啊，做什么都好，要有本钱。本钱是什么？就是健康，就是没有生病。有些人他没有健康啊，谁有信心也都受影响。有了信心，有了健康，还要精进，要用功呢。要如何健康呢？我相信大家比师父更专业了。一个人我们的身体健康，他必须具备很多的条件啊。我们的色身来自于我们的饮食，饮食要健康啊，吃东西要有营养 nutritious。 我们吃东西，吃食物，吃饭是为了要吸取食物的营养来去滋养我们的身体。食物很重要。水呢，喝的水也要干净啊，食物要好，水、水源 water resource 要好，空气要不要好？空气也很重要，空气不能够污染，一旦空气的污染，我们的健康也受影响了，还包括我们的心情。所以要健康，它必须具备很多很多硬条件的。现在在这种的疫情，大家要照顾好自己的健康啊，对，我们要跟随着这所谓的 SOP，
要去打疫苗，疫苗打了，食物、饮食，还有运动等等，要维持我们的健康，还要远离，要远离啊，远离那些会被感染的、啊，要远离那些感染群。接受抗能呢，还有精进，在学习的过程当中，肯定的不会顺顺利利的，不会所谓的一帆风顺，它有好像波浪形这样起起落落的。修行的过程当中，肯定要经过起起落落的，对，我们要精进不懈怠，还要聪明。什么叫聪明呢？我们懂得观察，对，我们说要懂得观察，要很睿智啊，有一个叫睿啊，睿智，那还不是智慧哦，睿智，他懂得观察，这个是抗能。做生意，做什么都好，一个成功的企业家，只要成功的啊，做学问都好吧，读书做学问，凡事要成就的都要有这个信心、健康、精进、聪明的，这个是基本条件来的。现在的人呢，做什么都没有信心，怀疑，一点点的打击，哎，没信心了，放弃了，逃之夭夭了，要么就打退堂鼓，要就半途而废啦。怎么能够成功呢？更别说修行啊，这个修行是属于内心的。掌握了吗？康能欲获得极静的三行者，我们要学习，要去建立康能，很重要。你们也还要问哦，信心去哪里建立？所以我知道信心啊，去哪里建立？对，清净善知识很重要的，我们要亲近那些有信心的人。如果我们跟那些没有自信、没有信心的人在一起呀、一起的话，我们哪里会增长信心呢？所以善知识非常重要的。我们必须亲近那些有信心的人，因为跟他们在一起，我们信心才能够增长，因为他们能够带领着我们所谓的善知识啦。健康也是一样啊，我们必须亲近那些懂得健康的人。我们知道这些坏习惯，饮酒、喝酒、酗酒、赌博，那些伤害身心的这些东西啊，这些人我们要远离的。如果跟这些人在一起啊，我们不知不觉也养成了这种伤害我们的健康啊。所以我们能够亦复如是了啊，我们给了爸爸的啊，扩展到所有的这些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对，尤其在吉祥经佛陀就说，远离愚痴人，亲近智慧者啊，此是甚吉祥啊。好了，这个抗能很重要的，大家明白了哈，要建立哦，多听闻，多亲近善知识，多学。好了，这个建立之后，接下来的十三就容易了。有能力的就有信心，有健康，有精进和聪明。所以尤其是我们去学习，我们去拜师，我们去做学问，去学校啊，跟老师跟教授学习，我们要有康能。对，再来
我们跟善知识在一起的时候啊，我们要诚恳。什么叫诚恳？就是关于我们的身口的坦诚，不歪就是直，巴利文字乌就就是直啊 ，straight 很 straight 很直，不歪，对，指什么身口的坦诚。比如说我们亲近善知识，我们做学问求学啊，我们依一个老师来求学的时候啊，当我们懂的时候，比如说老师问我们，你明白吗？嗯，我明白。当我们不明白的时候，老师问你明白吗？老师，我不明白啊。这个就是身口的坦诚。你知道吗？你不知道，我们说我不知道。我知道，我说我知道。就是身口的坦诚，学习要坦诚啊。如果我们学习的话，我们有隐藏 something to hide， 我们不会成功了。对老师他也会察觉的，就是说我们的身口不坦诚了，老师怎么会教导我们呢？师长老师都喜欢教导那些坦诚的学生啊，修行也一样，对，我们要坦诚的来学习，不知就是不知，知就是知，这个叫坦诚。正直呢？什么叫正直？巴利文是素乌就，它多一个素，在正直，它是指一的真诚啊，就是不虚伪啊，就是他内心的真诚，不虚伪了。所以我们学习啊，我们不要有这种虚伪，对，因为内心的虚伪啊，所以它会引申到我们的语言、待人接物、处事、讲话，因为内心的虚伪，所以我们的语言呢，全部都受影响啦。不知的就说成知，知的说成不知。第四呢，谦恭。什么叫谦恭？谦恭就是容易接受他人的忠告，容易受教啊。不坦诚的，不诚恳的，不正直的，你说他不容易受教的，他不会接受你的劝导的，他会顶你的嘴，你老几啊，你凭什么来教导我，你很厉害啊，哎，这些就是不谦恭。所以谦恭是指什么？容易受到他人的忠告跟劝导，哎，谢谢你的指点，谢谢你的提醒，哎，很容易，他很喜欢长辈，甚至于晚辈都好，他喜欢你们来 指出我的缺点，哎，提醒我，教导我，哎，谦恭容易受教。第五就是柔和，哎，柔和是指什么呢？他是心的柔软啊，不僵硬，就是他很亲切。再下来呢，全部很容易理解了啊，不慢啊，就不慢就是啦，谦卑啦，为人不高傲，不自大。知足呢？什么叫知足？它的定义就是啊，只有懂得感恩的人啊，知足常感恩。对，知足什么？安于现在有的生活条件啊，对，现在我们拥有的，哎，安住啦，是啊，以前还没有受到疫情的打击的时候，我们的生活已经习惯了那种的态度啊，
那种的习惯，因为样样很顺利嘛，吃的住的都非常的丰盛，现在因缘改变了，所以我们的生活条件也改了，现在的因缘我们必须要知足啦，满足于现在的生活条件。现在经济不好啦，省吃省用咯，以前吃三餐，现在吃两餐了吧，以前一餐五六样菜肴，现在一餐两样菜肴都可以的，因为随着因缘的改变不同而能够安于现在的生活条件。如果我们不知足的话呢，我们就开始埋怨啦。一旦我们埋怨的时候啊，怎么会快乐呢？现在的人呢，很难懂得什么叫知足啦。因为他不知足，因为在我们的学习成长的过程当中，我们来的东西太容易了，现在的孩子福报太好啊，父母亲百般的去满足孩子的需求，父母亲真的是有求必应的，所以孩子拿到了的东西太过容易了，所以他不满足的哦。你不给他，他开始抱怨、埋怨，甚至于给脸色看了。这种蛮普遍的哦，现在经常都看到的，父母都头痛啊！哎呀，师父，为什么孩子？哎，都不知足的，哎呀，你看不给他，他就闹了。谁？其实从小的时候就要教导了，教导他知足啊，就是说要让他懂得知恩，知恩的人才懂得感恩。所以他知足的，一个不懂得知足的人啊，不懂得知足的人呢、啊，因为他缺少了感恩呢、啊。为什么他缺少感恩？他不会感恩，因为他不知恩。为什么他不知恩呢？因为没有被教导过，一切来得太容易了，怎么会知足啊？是不是？我就想到那个父母亲啊，只有 always give， give 就是给啊，给，给啊，给啊，给。孩子呢？不断取 get and get and get， 对不对？对 ，get 的时候得不到，他就不满足了，又要 get。但是父母亲 give and always forgive， 孩子呢 get and they forget， give and forgive， 孩子呢 get and forget。忘记了，不知恩啦，不感恩啦，不知足啦，开始抱怨啦。哎，当我们遇到这种的问题的时候，我们要赶快检讨啦，方法要调整啦，教育要调整啦。教育是从孩子开始的，年纪越小赶快教育咯。很多父母啊都有这种的错误的观念，以为说哎呀孩子还小啦，孩子还小啦，等到大的时候再来教啊。不是的，就是孩子才还小啊，都不给他正确的指引教导，在他长大的时候糟糕啦。所以啊，大家要重新调整哦。不要说孩子不懂事了，还小了 ，OK 的啦，长大就懂了。偏偏年纪越大越不懂，为啥不懂？从小小的时候都没有被教导啊，
应该学的没学啊。你看从小的时候应如是修学，我们的父母没有这样来教导我们，我们学不到。等到大的时候以为说会学，很多时候啊都失望了。啊，明白了吗？ OK， 第八，易供养。什么叫易供养？就是说容易扶持啊。对于他人给予的东西啊，无论好还是坏啊，都不挑剔了。谁不满足的人才有这个问题啊。你给他吃这个吃那个，他挑剔，他不要。现在的孩子很普遍哦，甚至大人也一样，我不要。就这种人很难照顾的，他也不会照顾自己啊，自己难照顾，他挑三挑四，又不能够照顾自己，他更不懂得去照顾他人啦，不容易供养啦。师父还好，师父们比丘们呢，很容易照顾的吧？因为师父们去托钵，对，人家给什么，我们要啊，啥都啥都，因为啊，我们的钵啦，一钵千家饭，孤身万里游啊，是在家居士养出家人呐、啊。当在家居士不养出家人的时候啊，怎么办呢、啊？所以我们没有做工，没有金钱的来源，我们不用去愁啊，去烦愁吧、啊、金钱。所以我们靠在家居士们的供养，所以我们要知恩。啊、我经常说啊，居士们啊，又要养家，要养家，养孩子，给孩子的学费等等，还要养这个师父啊，你看。所以我吃了居士的饭呢、啊，更加要用功啦，要做牛做马的啦，为佛教、为众生、为自己的修行啦。为什么？我们要如何报答居士们的供养呢？所以我们要不要挑剔啦？凡是给予怎样的布施？我们都是感恩的心来接受啦。孩子也一样，现在的孩子没有本事赚钱，没有本事攒钱啊，吃的用的都是父母做牛做马的，省吃省用给孩子啊。那我们做孩子如何去报答父母呢？如果孩子还在埋怨，不容易照顾的话，你看啊，父母辛苦啦，孩子就损福啦。现在他享福嘛，很多时候就哎，孩子很福报，很有福报，很羡慕，对不对？不用吃苦，老来就痛苦啦。因为他年纪小的时候，小的时候很难照顾啊，很难照顾。当他长大的时候，怎么能够照顾自己？要如何去照顾他人呢？思考一下看，蛮普遍的这个问题啊，经常听到这些父母找师父在诉苦的时候啊，都是同样的东西啊。孩子也不小啦，怎么去改变他们呢？不容易啦，讲他多一点，给我们脸色看啦，我们就说他们叛逆啦，谁开始会叛逆啦。其实问题来在于哪里？它根源来在于小小的年纪就要开始教育啦。所以第八很重要啊。第九呢，什么叫少世俗呢？就是无谓之杂物等等，它能够令我们忙碌而无法专心啦。太多事情啦。太多事情使我们太忙了，没有时间了，怎么去专心用心呢？很重要的啊，所以我们要调整一下我们的工作，学习也一样，
什么都要学，所谓的好学，全部的学全都不精的啊，嗯，广而不博，就是不行的。对，我们要懂得安排，对，不要把自己的时间等等使得我们忙碌啦，忙忙碌碌苦追求啊，一年一年的就过了，再加上慢慢的头发都白了，才发现哎呀这一生就白过了，空过了，就没有得好回头了啦，因为年纪也大了，也时日不多了，因为这一生中忙忙碌碌啦，是没有时间给孩子，等到忙忙碌碌攒了很多钱财富，哎，到时候啊就后悔了，早知道应该多一点时间给亲情，这一生中忙忙碌碌最后得了财富而失掉了亲情啦。为什么这样？忙忙碌碌啊，少吃食物啊。第十，生活简朴就是不拥有那些无需要的东西，无度的物质享受啊，生活简朴啊，所以生活要简朴啊。当然每个人的 standard 不一样啊，只要啊要知道自己所需要的是什么，但是我们要拥有东西很多，真正需要的没有多少。就好像我们出家人真的没有什么需要，我们需要什么？一个钵，一个钵可以去托钵嘛。我们的袈裟，你看 一套袈裟能够穿一年两年三年、okay? 所以那是我们需要的，所以你们要自己去斟酌真正需要用到的、哎、那些不需要的不要去、啊、去追求，不然的话使得我们生活啊不简朴了，复杂了。Okay? 诸根寂静就是身心的平静，不因事物而心生起贪婪跟嗔恚啊，重要的。诸根寂静啊，诸根不寂静就是跟以上的没有做到。只要我们能够康能诚恳正直谦恭柔和不慢知足意供养少事俗物生活极啊生活简朴，才我们的诸根啊才能够极静的、啊、为什么人的诸根不极静？他很紧张，对，他慢不下来，因为习惯了嘛，长年累月这种的生活紧张，你要它慢下来不容易的。怎么诸根能够寂静呢？反而那些修行的人他有不断的训练，就比如说我们修习持心经，我们慢慢学习十四种善法，慢慢慢慢有一天不知不觉的我们的心也寂静啦。所以我们都发现到很多人一旦他们有了宗教信仰，他们改变了坏习惯，不断重复好习惯，不知不觉他的人变了。比如说学佛啊，哎呀学佛之后哎他变了，变了什么？平静了。以前没有学佛的时候啊，暴躁，脾气暴躁，不懂得关怀人家。现在学佛之后、哎、他变了、哎、变得很 caring、啊、很会关怀人家、哎、脾气也好啦，所以他给人家的感觉他平静，因此我们的人缘就开始越来越好了，很多人喜欢跟我们在一起，跟你在一起我感觉哎呀有一点跟你在一起我好舒服啊、哎、所以我们的人缘是越来越好。为什么会舒服呢？因为我们的诸根寂静，讲话也寂静，待人处事也寂静，不紧张，所以给人家的感觉他那种摄受力哇寂静，就好像我们的佛陀这样，
佛陀他的行住坐卧啊，非常的安详啦，所以，什么叫谨慎呢？能够知道什么是利，什么是弊，或他们的功德与祸患，谨慎啊。这个是不是来自于清净善知识多闻熏习的？所以我们要多学啊，只有越学越多，越懂的时候，我们才懂得去分别，去懂得去啊，不应该说是分别，应该是抉择，懂得去抉择，什么是好，什么是坏，什么是有利的，什么是没利的，什么是应该做的，什么是不应该做的。当我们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当我们面对了所缘，就是面对了境界的时候啊，比如说他人一句话坏话，对，我们听到听进耳朵了，心不舒服了，因为我们谨慎，我们发现哎，我开始有一点不喜欢了，你谨慎，对，我们知道如何去不随着这些一句话而使得我们的内心起了嗔恨。再严重一点呢，我们的语言更恶了，就犯恶口业啦。只要有谨慎呢，我们知道如何去应对，我们说 self-restraint 啦，我们懂得去保护，不该做的我们不做，该做的我们很积极的去做，对，什么是好，什么是坏，我们都懂了，这个叫谨慎。谦虚呢，它是指牲口的不粗俗啊，有理啊，我们说很有文化，很有文化的，最后呢，不攀求于俗机啊，是什么意思呢？不要为了名闻利养啊而去攀援啊，是去攀援，去攀这些富贵的人。当你在攀援的时候，我们变成什么虚伪啊，我们要去奉承，我们不敢得罪他，为什么？我们有目的要攀，攀什么？后面有很多很多的目的啦，贪他的钱财，贪他的啊，总而言之是利益啦，啊，这些十四种啊，身为三宝弟子，我们要去观察，看看我们的内心是否有这十四呢？如果我们用分数来打的话，给自己打分数吧，十四条。十四个问卷，你抗能了吗？学佛了，对，看你抗能了吗？你诚恳了吗？你正直了吗？学佛了，你谦恭了吗？学佛了，你柔和了吗？你不慢吗？你知足吗？易供养吗？少事俗务吗？生活简朴吗？你的诸根极净吗？谨慎吗？谦虚吗？你不攀求于俗家吗？哎，给自己打分数看。我们学佛啦，我们大家学佛啦，我现在也康能啦，有一点点的康能啦，懂得诚恳啦，也正直啦，现在会谦恭啦，对人柔和啦，不骄傲啦，知道知恩感恩啦，知足啦，容易扶持啦，容易照顾啦，也会去照顾人家啦，生活简朴啦，诸根极净啦，谨慎谦虚，哎，很清楚的。因此呢，我们真的体会啦，现在就可以体会到什么呢？我幸福，我快乐。我们说我幸福、平安、快乐啊！
幸福、平安、快乐不是求来的，不是幸福、平安、快乐。再听一听阿维罗诃弥、阿比阿巴迦诃弥，你就平安快乐。或许有啦，烦的时候听一听音乐，它有它的作用，也有它的疗法。真正的疗效是在内心的改变。只要我们把这十四种法把它实现起来的时候，我们才得到幸福、平安、快乐。因为我们没有过失啊，我们不会受到智者的谴责。所以此经里面你看非常清楚的，我们真要把这个重点就在这里罢了，一定要把它学好的，真的赶快学，赶快认识它，现在学起来，慢慢学，还要教导我们的孩子一起学，不管是年级啊，还是老少都好，都要学的，趁现在赶快学。孩子年纪越小，现在学，他未来长大的时候，哇，肯定的，幸福、平安、快乐跟随着他的，不用去找的，他随跟随着你了。现在的人去寻找幸福、快乐啊，最后也是失望啊。为什么？他的根啊，他没有啊。最后他是失望的吧，这个大家要明白了。好了，今天也差不多了啦。当一个人啊，因为当在修学他没有过失吧，因此呢，因为没有过失，他不悔啊，他不后悔。我们说因为持戒，戒就是好习惯，其实这些都是戒学而来，戒的吧，有戒没有过失，没有过失不后悔，不悔而心安呐、心安你就得到快乐，快乐就能够生定、心就寂静就平静了，因为心的平静心才有力量啊，因为定而发慧啊，智慧啊，还加上慈念慈心很重要。如果我们将来做的话，哇，太好了，太幸福啦！这些都是我们内心的 quality 来的，心非常美。他的心很美，美丽又善良，只有美丽善良的心，他才能够获得幸福、平安、快乐。那些美丽善良的心，只要我们跟他相处，我们的心也受感染啦，我们也会美丽善良啦，因为心的就好像一个 vibration，它会播出去了，对，很重要。好了，那么今天就给大家啊介绍这个最重要的前半部，这是前半部来的啊，只要我们大家来学习，就好办了。之后呢，接下去的我们知道说，我们获得了幸福、平安、快乐的吗？这是真正来自于亲自体会的哦。之前说啊，还记得昨天吗？一开始的时候我们说佛陀的教法，佛陀的教法不是叫你来相信的哦。佛陀的教法，佛法啊 ，the teachings of Buddha， 他欢迎我们来看，也欢迎你来问，不是你来相信，因为你来学，你来做，你现在就可以体会了。只要我们能够把这十四种善法，哪怕是做到一分，我有一分的抗能，一分的诚恳，我的心就有一分的美丽跟善良啦。
因此呢，我们感受到我们平安。当内心平安的时候，我们看到他人不平安的时候，我们的心不忍啊，不忍众生苦啊。看到他人的不幸福，看到他人的不快乐，我们的心都不忍啊。我们真的希望他能够得到快乐，很自然的我们会往前走过去给他快乐。怎么给快乐呢？给他一个安慰，对，它是很自然的。所以慈心啊，它是很自然的流露，而不是所谓的假假的，是很真实的。就好像父母亲一样，母亲那个爱啊很自然的流露。有时候我看到小朋友啊，我寺庙有三只猫啊，有时候看到一些居士信徒啊，抓住那个猫，你看摸摸他的头，抱他，你看那种的慈心啊满满的，对，抱着猫，那个狗啊，他跟他讲话，你看给他喂东西吃，你看抚摸，充满着爱的，对，因为这种充满的爱，那个猫也好，狗也好啊，它能够感受到，所以在我们的，它在我们的身边，它有安全感的。所以我们都可以做到的，对我们的兄弟姐妹、父母、师长，我们要有的。有时候我在看到，有时候父母啊，刚刚结婚，生儿育女啦，孩子啊，孩子小小的年纪，我们说小孩子啊，很可爱的。作为父母啦，确实孩子带给我们很多的欢乐的。有的孩子很幸福的，尤其是这些小孩很可爱很幸福的，对。但是为什么长大的时候越来越不可爱了？那我们的慈心为什么会消失了呢？小孩的时候，他是婴孩的时候，我们的慈爱是满满的，随着年纪的长大，我们没有慈爱了，就有嗔心了。现在的父母不好做啊。我看到有些父母啊，每一天都在起嗔心了，一大早起来就起嗔心了，催孩子起身了，上课了赶快起来啊，他赖床了，你看又开始骂了，语气很重了，慢吞吞啊，又不刷牙，不等等，又不吃早餐啊，你看又起嗔心了。回下课回来，回到家又起嗔心了，又不去洗澡了，一回到家就玩电子游戏机了。做父母的我们又在骂，又在喝着啦，等下孩子不做功课又在喝着啦，不吃饭又喝着啦，你看每天重复再重复啊。慈心没啦，被嗔心占据啦。为什么孩子小小很可爱的，长大的越来越不可爱了？到底问题在哪里呢？所以大家要真的要去思考啦，是自己缺少了慈心，因为我们的慈心我们方法用错了，对。还是这一句话，如果孩子小小啊，一开始就教导他们这些善法，这个善法康能，教他康能诚恳正直啊，这个孩子年纪越大，越大越可爱啦，人见人爱吧，是，现在不是哦。所以我们做父母今天全部要检讨了，怎么检讨？用慈心。好了，那今天我们就到此为止，我们就明天就休息一天，最后一堂课是在礼拜天，礼拜天就我要做总结了，大家知道了啊。
真的要去学习了。那礼拜天呢，我们要如何去操作，哎，如何去运作，哎，现在这两堂课你们都懂了，把它掌握起来，了解一下，然后自我检讨，看看我的内心里面是否具备了这十四法多少分，哪怕是一分，恭喜你了啊！不一定，我不要求你们一百分，也不可能一百分了，哦，罗汉在一百分了，只要是一分，哎呀，太好了，啥都没有分都好，看到自己零分，赶快加油咯。嗯，好了，我们来把今天的文法的功德、愿持功德回向给一切众生啊，愿一切众生能够得到幸福、安稳和快乐。嗯，来，我们来功德回向。Sorry， 嗯。来，愿以此功德回向于对我有大恩德的居士，善于辅助及教导我等的师长们、父母亲及一切亲属，日神夜神，具足崇高德行的人，梵天、摩罗、因陀罗，护卫世间的众天神、夜摩天及一切人类，不管是亲密的、不相似的，以及是烟尘的人，愿他们快乐。愿我所做之功德，带来三种人：现世、来生及解脱。愿心愿能早日实现。愿以此福业与回向的功德，使我能速除心中的可爱与执取。愿在我还未达到正悟涅槃之前，愿我所有不好的数值得以消除，每一生每一世，不管我身在何处，愿我能以自己的心、殊胜的正念及智慧，及无比的精进铲除一切烦恼。摩罗将不再有任何机会趁虚破坏我的精进了。佛陀是我作业的归依处，法是我智商的归依处，必知佛及僧伽是我殊胜的归依处。凭着他们无比的威力，摩罗不再有任何机会了。愿一切众生没有敌意，常在快乐之中，愿一切皆能分享我所具备的功德。萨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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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大家晚安 ，Stay home, Stay safe, Stay healthy。大家晚安，萨度萨度萨度。晚安，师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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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星期日见啦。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大众合掌，礼谢法师。来吧。萨度萨度萨度。大家晚安。还有时间吗？让大众提问。萨度萨度萨度班提。好，请这里。我们师父还没有开始之前啊，请大家要发问的才开你的麦。然后问过后就把你的麦关掉，谢谢。就完了。师父，这里是有一个佛友提问哈，他的问题是什么呢？他说。师父，如果有人诋毁我的王母，什么什么，如何不生气？听不清楚。
什么王母？什么母？这里是佛有的一个提问哦，安迪，他说：“师父，如果有人诋毁我的王母，我可以如何不生气？”诋毁我们的王母，就是诽谤他自己的母亲。那我应该如何不生气？大概是这样。就是他的母亲被人家诽谤，是这个意思吗？我抓不到那个问题。师父母被他是说已故的母亲被人家诽谤。哦，已故的已经不在了啦。啊，哦 ，OK， 被诽谤，那我们做孩子的听到了，就肯定生气了，是不是？然后说要如何不生气是吗？是这个意思吗？哎，父母都去世了，对，那么在活的人肯定有一些事情我们不知道的，所以他会去回报还是怨恨，是这种怨恨啊，他是跟就是那个遗孤的这位亲人他们曾经发生过一些误会还是等等的问题，当这个人在意念起的时候会挑出这种的嗔恨，所以你可以想象看他的内心里面隐藏了对 就是亲人的这些嗔恨，一旦挑起的时候他就会犯口业了，虽然他不在了，但是做孩子我们听到的时候我相信一定是很难受的，是的，父母亲都不在了，对，这问题是活的人他每天都处在这种的痛苦，我们还要为他生气吗？学佛啦，你看他心，他的内心里面背负，他背负着这个怨恨啊，很不快乐的，尤其是对自己的亲人，哎呀，更说不过啦。对朋友、敌人 ，OK 的嗔恨，但是如果对父母的话，父母给孩子的养育之恩，行，换来的孩子在诽谤父母，这里面隐藏很多很多这些误解的，我们说嗔恨呢、啊，看他的被伤害的程度多少，嗔恨心重的人呢、啊，他的诸根不极净，一旦一样东西一被挑出来的时候，他会火冒三丈，在火冒三丈的时候啊。他不会照顾好自己的原意了，因此的说出来的话非常的伤人了，再加上如果对方又没有学佛的话，他会怀恨在心，一旦挑起这种的怀恨的时候，他又从他的身口又重复了，这真的是古老的轮回了，重复再重复了，所以我们知道说我们更加要同情他才对的，为什么要去生气呢？不值得去生气了，王者已经去世了，他随着他的业而往生上去了，活的人呢还在落入一种嗔心，不值得生气，现在学了慈心了啊，慈经啊，原谅吧，祝福他，还要祝福自己。嗯，好、哦，谢谢师父。这里还有一位佛友提问，他说：“请问师父，聪明和智慧的分别在哪里？”嗯，当然差别很大了。智慧就攀念，佛教用的智慧啊，攀念啊。啊，华文翻成般若啊，我们说心经般若波罗蜜多般念啊，
般若智慧是指对四圣谛的了解，对知苦、苦之因、苦之灭，即灭苦之道。智慧是对生灭法的掌握跟了解跟贯通，对，他知道无常、苦、无我。聪明呢，只是一个知识。聪明呢，他很聪明，但是他可能把无常的认为是常，无我的认为是我的，对，他很聪明。我们说，因为聪明的人呢，反为聪明误了，智慧不一样，对，差别很大的啊。智慧可以从聪明可以在书本文字多听多闻，是累积这些知识，可以的。智慧不是，智慧来自于亲身的体会。对，我们说有一些智慧是文字的智慧，这个有一个是见证的智慧，自己提证的。这个提证的智慧是非常的稳固的哦，就好像泰山这样，泰山的这种稳很难动摇的。一旦智慧升起的时候啊，所谓的正见呢，是属于大正道里面正见跟正思维，他不退了，他的智慧对四圣谛的贯通贯穿。OK， 谢谢师父。这里还有一位佛友的提问，他说：“满迪，请问当被指责的时候，很难虚心接受和被说服，因为指责的人本身没有以身作则。”这么样想是不是就不是谦恭容易受教了？容易受教是 当对方在教导我们的时候。一个人不容易受教是因为不服气，我不服，再加上还有是一个傲慢，很骄傲傲慢，所以他不容易接受他人 的教导的。我们会受教育啊，我们会受劝导，都是我们尊敬的人。那些不受尊敬，不我们尊敬的，我们不想他来教导我们的，是很重要的。至于那些我们有时候啊，没错啦，他自己都做不好，你敢指点我？是，所以要看这个是个人的修行的一个提升哦。真的是的，对，我们知道说有些人的行为啊，我经常说啊，有时候每个人都是我们三次师，纵使是他的讲一套做另外一套，我们很清楚的，对，他自己都做不好，但是他在教育我们呢，你要向他学吗？对，因为他的行为不好的行为，他在教导我们，这种不好的行为人家不喜欢，我也不喜欢，有没有去反省一下，我是否有像他这样的行为呢？有时候我们自己也有的，只是我们观察不到，觉察不到自己的行为，可能我们也有，但是人家也一样是讨厌我们的，是双方的。在学习此经的时候，我们是慢慢来的，慢慢，要慢慢急不来的，因为我们这些习惯啊，它是经过了多少年多少夜累积起来的，很重要的。不是说我们听了此经，哇，这是十四种善法，我们马上要拥有具备它，不容易的。我们要慢慢去学习去具备它。对，好，谢谢师父。这里还有一位佛友提问，师父，当我们对某人处处退让，不与他人计较的时候，对方却觉得我们很好欺负似的，每件事情都跟他们计较到底，都跟我们计较到底，暗地里做了很多小人动作，已经超越了我们的界限，这个时候啊，已经是到了忍无可忍的地步啊，这个时候我们的脾气也开始不好了，
我们要怎样克服这个问题？请师父开始。白人成精吗？可以忍下去吗？忍还是要忍的啊，忍了还要消化，真的是我们的考验啊。你看你已经一忍两忍都不错了，三忍四忍，你看忍忍忍到白人就是忍无可忍，其实我们都进步了 啊。但是你要知道吗，对方他还是意义的啊，还是重复的，是。所以说你要不要去转个念头去原谅他？难道你要以牙还牙跟他辩论吗？吃亏到底吃亏好还是什么？真的是你退让是叫吃亏吗？对，有时候要从另外角度来讲，不是 我让他我吃亏，不是因为我懦弱，是而是因为你有智慧。因为我们知道对方够痛苦了，他没有方法，他的心没就住在那种嗔心。而我们学佛慢慢学习，我们住在梵住，梵住 Brahma Vihara， 这个是星期天、后天会给大家带出来的。所以刚才经典人不是说吗，要行住坐卧的时候，如果能够保持这个慈念，那就是所谓的梵住。你那个朋友呢，他不是梵住，他是嗔心不善心的住。我们更加要同情他们啦，是。所以我们的选择了以牙还牙，我们又掉入了嗔心了。我们退不是因为你懦弱，不是因为你很被欺负，但是你有智慧要懂得去保护自己。有时候退让还有智慧的哦，忍啊，我们说白人成精，我不认为哦，白人成精他能够成精是因为他懂得消化，消化是来自于他的不断的经验，不是忍，忍到忍无可忍，那是没有消化的，当然会出问题的，一定会爆发的，火山爆发，忍无可忍。只有在不断的学习，去谅解，去找出他的原因，对方，他也不想的，因为他的嗔心被占据了，很苦的。所以我们要对自己 friendly 一点，对。他每天伤害他自己啊。其实他没有伤害你，其实应该说是他伤害他自己。他那句话，因为我们听在耳朵里心里不好受，其实是我们自己伤害自己啦。不是他。他所讲的言语只是声音，但是听在我们的耳朵，然后我们去理解去 interpret， 产生这种苦不喜欢，我们又落入了痛苦了。所以问题是谁的问题呢？如果讲直接一点，自己的功力不够，自己的修养不够，他们的这样过来欺负我们，利用我们，我们应该学会看到东西，而不是我们会变成很现实很极端，而不是应该有智慧的去面对去处理它，然后我们用行动去感动它。因为差别在哪里？一个有学佛，一个没学佛，一个有被教导，一个没被教导，就是这么简单。对，是不是我们不接受他的那种伤害，那么他就会自己收回去，是吗？是啊，最后他感觉无聊，他看到你痛苦，他更快乐，因为他不喜欢你，他看到你痛苦，他喜欢了，他更希望你离开，你又不离开他，要逼你离开，所以他会想出种种的方法，使到你离开了，就他很痛苦的，所以这种情况下实在不容易的，真的，所以是。你的功课来了，要么你就离开了，
要么看谁的拳头比较硬了，看谁狠呢？对，你可以选择这个方法了。对，但是我相信，我们不会选这个方法吧？好，谢谢师傅开始。师傅，我们还有时间吗？这里还有一个问题哈。好了。他说：“师傅，阿弥陀佛，当我们已经把对一个人的怨恨完全放下以后，如果对方还是无法把怨恨放下，那么这还跟我们还有关系吗？这个业和我们还有关系吗？第二，要如何用 metta 安抚心灵情绪？”同样的啊，嗯，对方所做的他要负责，所以我们修慈心的时候还有个舍心，慈悲喜舍。Okay? 什么叫舍心？就是心我们要懂得去平衡。怎么平衡呢？那我念给你们听啊，我们是业的主人，以业为胎，以业为亲属。无论他还是我，无论我们做的善的还是恶的，我们都要自己去承担。是，你原谅了，你再不背负这个承担，对方没有放下，他还是承担。对，他的痛苦，他的怨恨，他用他的语言行为来发出行动了，这个叫恶业。我们说恶的口业和恶的身业，来自于他的内心的烦恼，他都要自己去承担。如果他那句话我们又起嗔心怀恨，我们也要为自己的嗔心而承担。这个要知道了，这叫舍心啊，我们是舍念无别嘎，无别嘎保完了。所以我们将来来想的话，我们更同情他，对，也不至于去起嗔心。他只有造自己的业，他只有自己业不快乐。安仁师傅开始，这里还有两个问题啊。啊，问 ，OK。对，问了，我们就结束了吧，四点多了。他说：“请问师傅，请问班迪，请问南传佛教有没有什么经是可以念来回向给往生的亲人的吗？”什么经都可以。当我们做了一个善事，就好像今天刚才做回向的时候，对，不只是经，如果我们念持经的话，如果内心没有具备的十四种善法，如果我们的心不美丽、不漂亮、不善良的话，你念的这部经，呵呵，对，但是内心不善良的，你说会得到吗？当我们内心充满着美丽跟善良的时候，当我们想到我们过去的亲人，对，我们会祝福他，来自我们心地的善良，心里的平安跟快乐，我们懂得知恩，对，因为过去的我们的祖先，没有他们，没有我今天，甚至他过去的种种，对，今天我学佛了，我懂得感恩，一想到我们过去的祖先的时候，我们会祝福他们。对，所以学佛的智慧不一样的哦。有些人呢，想到他过去的亲人的时候，他就变悲伤了。那不是慈悲的悲哦，他是悲伤。想到亲人的离世、去世，他眼泪就流了，那个不善心来的。在中风后，他们有我拉。OK， 哦，谢谢师傅开始，这个是最后一个问题啊。好，请问师傅要如何处理？要如何
要如何如理如法地处理家里的蟑螂和蚂蚁等众生，才是符合慈经的教导。师父开始。把家里的东西打扫得干干净净吧，家里有很多蟑螂啦，这些小动物是因为我们的环境不卫生，因为环境不卫生，哪怕你家里打扫得干干净净，邻居呢，环境呢，是邻居的水沟呢，根本上啊，自己的家里要打扫干净，还要懂得去防护，那才真正的是正确的方法。如果我们去消灭它的话，再加上家里又乱七八糟，很多这些储藏了这些东西的话，就是这些储藏的东西它引了很多很多的这种的小动物，尤其是蟑螂、壁虎、老鼠，对，这还是要从因地上着手，环境的卫生。 OK， 是不是好像我们的内心一样啊？对了，没错了，有智慧，是的，没错的，还是要老老实实的啊，很老实的从因地上着手。很多时候我们忽略了自己的内心，只是想借用外在的力量去念经啦，做什么超度啦，而自己都不去改变自己的坏习惯，不正确的。所以说，或者是或许吧，短暂的安慰吧，不过不久还是老问题。对，这里还多出几个问题啊，师傅，我们还有时间吗？我是 OK 的，可以的。好，他说，师傅，如果批评政治人物的恶行，是否不慈悲呢？总而言之，慈悲不慈悲，反正在批评的时候，批评久的时候，我们会养成一个习惯，批评多一点，以后我们是批评的专家，批评的专家，专家是来自于不断去重复再重复，他很专的，专什么？专于批评，对，很重要。当我们在批评，是批评还是在讨论，又不一样哦。我们知道好像最近的政治，哎呀，我们知道的，对，看到我们会发牢骚，重复，是的，但是我们要知道，我们要懂得去分析，但是我们能够做些什么呢？但是我们知道如何是对跟不对，对，但是我们知道如果是我的选择的话，如果是我应该怎么做，问答了，但是我们不能够每次再重复重复，一看到又在重复批评批评，因为我们都处在这种嗔恨心来的，你要小心哦，对，由我们嗔心越来越重了，不知不觉就养成习惯了的啊。现在每个人都在谈政治，对，没错，因为整个工业，所以我们大家嗔心就越来越重了，要小心，对。是我们有创新，所以我是不满意啊，是，对，我们是公民啊，我们应该有我们的捍卫我们的权利，是应该的，但是整个力量来讲有时候做不到，所以我们知道问题就好，但是我们不能够重复再重复，对，小心啊。谢谢师父。你不是修慈心，你是修创新。哎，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还有说孩子一直针对母亲，母亲很担心孩子会有恶报，要怎么办？孩子针对母亲啊，不是孩子的问题了，母亲要检讨了。对，教导啊，这个是教导的。就是开始讲了，如果孩子啊，当我们在喂孩子喂奶的时候啊，就要教他，要教孩子康能、诚恳、正直、谦恭、柔和啦。现在这个孩子不柔和、不谦恭啊，谁？现在父母就怎么办？该教的时候不教，
现在已经教不到了，就才说怎么办？但还是有办法的，真的有办法的，所以要亲近善知识哦。对，那你做父母要以身作则哦，要改变过去的方法了，是要学的，要学的。好，我看这个是应该是最后一个问题了哈、嗯。好了好了，说修行就是修好自己，了解自己吧，把自己摆好，从而让其他人感受你的改变，一起学佛。可是很多是嘴修，心不修，大部分都是为了修而修，大部分都是为了做功课而做，希望自己获得想要的去念佛，为的不是自己利益出发。有佛缘的信徒多，可是根基却不深，要如何改变？当我们会讲这句话的时候啊，我们内心都有多多少少的傲慢，有骄傲，因为我很有修行，因为我自认很有修行，所以我们看到人家不修行，会做会讲不会做，对，所以我们要小心了。只要我们学佛的话，它是内心的蜕变，对，我们的言行举止啊，从内心很坦诚的。我们不是有一句话吗？诚，诚于内，就行于外。此经里面不是康能诚恳及正直吗？康能诚恳及正直，谦恭柔和于不慢等等，这些都是内心。诚于内，就行于外。对那些人，因为他学佛了，他会了，他知道很多了，但是习惯不是马上，所谓的过去的坏习惯不是马上可以改变的，他们也是要给时间来去蜕变的。我们不要以一个尺，我们不要把一个佛法的尺去量人家。当你量自己的时候，好像量的哇，很就是说及格了，很有修行。然后你把这个尺去量人家的时候，嗯，你要检讨了啦。对，我们必须要跟用行动去感动他们。当我们学的对的时候啊，也不用去讲啦，因为我们的言行举止已经是。啊，我们说就是佛法啦，佛法不是用嘴巴讲的，对，它是从内心的蜕变，我们要慢慢来的啊，这很重要。谢谢师父开始。好了，十点多了。好的，好的，下个礼拜见吧。好的，那么我们就到这里哈。我想讲的就是我们学习持经哈，师父。我们就是修习我们的慈心啊，哈、嗯，那么自己就是最大的受益者啊。对，啊，那么我们现在趁着机会祝愿大家啊，以及一切众生皆幸福、安稳和快乐啊。那我们请大众合掌啊，我们一起礼谢师父，萨多，萨多，好，萨。